汤姆·索亚历险记，马克·吐温。第18章。那是汤姆最大的秘密，想和朋友们一起当海盗回来，参加自己的葬礼。星期六傍晚，他们坐在一根木头上，划船到河边，在离村子很远的地方上了岸。他们在离房子不远的树林里睡觉，一直睡到天亮。然后，他们偷偷地走过小巷，在教堂里睡觉。星期一早上吃早饭的时候，阿姨和玛丽对汤姆很好，给他很多好吃的。他们说了很多话。阿姨说：“汤姆，你让我们大家担心了1个星期，你们却玩得很开心，这真是一个玩笑。但是你让我这么伤心，真是太坏了。如果你能坐着木头来看你的葬礼，你也可以告诉我，你没有死，只是跑了。”是的，汤姆，你应该这样做。玛丽说：“我想如果你想到了，你就会这样做。”真的吗，汤姆？阿姨用担心的表情说：“告诉我，如果你想起来了，你会这样做吗？”我不知道，那样会把一切都搞坏的。汤姆，我以为你爱我到那种程度。阿姨用伤心的语气说，这让汤姆感到困惑。即使你没有这样做，只要想到我就很高兴了。没关系，阿姨，玛丽说，汤姆太马虎了，他只看到眼前的东西，不记得任何事情。那就更糟了。西德会想到的，而且西德也会来的。总有一天你会想起来的，汤姆。到那时就太晚了，你会后悔没有更爱我，而这只需要你付出一点点。来吧，阿姨，你知道我爱你。汤姆说。如果你做得更好，我就更清楚了。真可惜，我没有想到。汤姆后悔地说，但是不管怎样，我梦见了你。这有用处吗？不多猫也会这样做，但总比没有好。你梦见了什么？星期三晚上，我梦见你坐在床边，西德在旁边，玛丽也在。真的是这样，我们总是这样坐着。我很高兴你在梦里也关心我们，即使只是很少一点。我梦见哈珀的妈妈也在这里。她确实在这里。你还梦见了什么？很多，但我几乎不记得了。好吧，试着想起来，你能吗？我不知道，我觉得风吹了。想起来，汤姆，风吹了什么东西？快！汤姆用手捂住额头，其他人都在等待。最后他说：“我想起来了，我知道了。”他吹灭了蜡烛。我的天哪！继续，汤姆，继续。我记得你说，我觉得那扇门。继续，汤姆。让我想一会儿。啊，对了，你说门是开着的。我发誓，我说过嘛，玛丽。继续。然后，我不确定，但我觉得你让西德去。快点，我让他做什么？你让他关上门。天啊，我没听过这样的事。现在谁还敢说梦里什么都没有？1个小时之内，哈珀就会知道这件事。我想看看他会怎么说。继续，汤姆。你立刻说我不是坏孩子，只是调皮，不能怪我太多，就像小马一样。我想是这样说的。就是这样。快说，还有什么，汤姆？然后你开始哭了。没错，而且不是第一次。然后乔的妈妈也哭了。她说她的儿子也是这样。她真希望没有因为他偷吃奶油而打他，
因为奶油是他自己扔掉的。开心。汤姆，你是在说预言？你就是这样做的。上帝保佑我。继续，汤姆。然后西德说，他说，我想我什么也没说。西德说，是的，你说了些什么？西德。玛丽说，闭嘴，让汤姆说。西德说了什么？他说，他希望我在那边过得更好，但如果我更好一些。你们听到了吗？那是他自己的话。你让他闭嘴了？没错，一定有个天使在这里，这里一定有个天使。哈珀太太说乔用鞭炮吓唬他。你说了彼得的事，就像白天一样真实。后来他们谈到要找我们，葬礼将在星期天举行，你和他抱在一起，哭了，然后他就走了。就是这样发生的，完全正确，就像我坐在椅子上一样。汤姆，即使你亲眼所见，你也说不出更好的。然后呢？后来，我觉得你在为我祈祷，我以为我能看见你，听到你所说的一切。你上了床，我去拿了一块木头，在上面写道：我们没有死，我们只是在当海盗。然后把它放在桌子上。你睡在那里，看起来那么好，我亲了你一下。真的吗，汤姆？真的吗？为了这件事，我原谅你的一切。他抱住汤姆，让他觉得自己是最坏的。这是一个好行为，虽然这只是在梦里。西德小声说。闭嘴，西德。一个人在梦里做的，就是他醒着时会做的。这是一颗苹果，我一直留着，希望还能找到你。现在去上学吧。感谢上帝，因为你回到了我身边。因为他对那些相信他的人是耐心和仁慈的。虽然我不配得到他的帮助，但如果只有配得上的人才能得到他的帮助，那么很少有人能在这里享受，或者在时间的尽头进入主的平安。走吧，西德、玛丽、汤姆，你们都走吧。走开，你们已经让我头晕了。孩子们去上学了，老妇人去拜访哈珀太太，用汤姆的梦来消除他的怀疑。西德没有说出他心里想的事情，那是太弱了，这么长的梦竟然没有一个错误。汤姆成了一个英雄，他不再跳来跳去，而是以庄严的姿态前进，就像一个海盗一样，感受到人们的目光都集中在他身上。事实上，他们确实在看着他。他试图装作没有注意到这些目光，也没有听到人们对他的评论，但这对他来说就像是美味的食物。一群小男孩跟在他后面，他们为能和他在一起而感到自豪，就像汤姆是走在队伍最前面的鼓手，或者是一头带领着一群野兽进入村庄的大象一样。和他同龄的男孩假装没有注意到他的离开，但他们很嫉妒。他们愿意付出一切来换取他那被太阳晒黑的皮肤和名声，而汤姆即使是换一个马戏团，也不愿意放弃他们。在学校里，男孩们不停地缠着汤姆和乔，他们用敬佩的目光看着他们。很快，这两个英雄就变得傲慢，令人难以忍受。他们开始向那些听众讲述他们的冒险经历，但这只是一个开始，因为对于像他们这样的人来说，这件事是永远也讲不完的。最后，当他们拿出烟斗，吞云吐雾时，他们达到了顶峰。汤姆决定他不再需要贝基了，有名声就足够了。现在他已经成名了，也许他想和好，那就让他试试吧。他也可以像其他人一样冷漠。就在这时，他来了。汤姆装作没看见他，加入了一群男孩和女孩，开始聊天。他看见他跳来跳去，脸红红的，
眼睛闪闪发光，似乎很忙着追逐他的同伴，抓住他们的时候大笑。但汤姆注意到，他每次抓住人的时候，都会靠近他，并且用眼角的余光看着他。这满足了他内心的虚荣心，因此这并没有征服他，而是让他更加轻蔑，更加小心地避免让他知道他在那里。过了一会儿，贝基停止了玩耍，犹豫地在院子里走来走去，叹着气，偷偷地看着汤姆。他注意到汤姆和艾米说的话比和其他任何人都多，他感到一阵剧痛，变得尴尬和紧张。他想离开，但他的脚不听使唤，不由自主地把他带到那群人身边。他用假装的热情对汤姆旁边的一个女孩说：“你好，玛丽，你为什么没去上学？”“我去了，你没看见我吗？”“我没看见你，你在哪里？”“在老师的班上，我一直都在那里。”“真的吗？我没看见你，我想和你谈谈野餐的事。”“太好了，谁要举办？”“妈妈会让我举办的。”“太棒了，她会让我去吗？”“当然，野餐是为了我，妈妈会允许，我想让谁去就让谁去，我想让你去。”“那太好了，什么时候举行？”“很快，也许在假期里。”“我们会玩得很开心的，你会带所有的男孩和女孩去吗？”“是的，所有我的朋友，或者想成为我朋友的人。”他迅速地看了汤姆一眼，但他仍然和艾米聊着岛上的暴风雨，以及一道闪电如何把那棵巨大的树劈成碎片。而他当时站在离树不到1米的地方。“我可以去吗？”格蕾斯问。“可以。”“我可以去吗？”萨利问。“可以。”“我也能去吗？”艾米问。“乔呢？”“可以。”就这样，他们高兴地拍着手，直到这群人中除了汤姆和艾米以外的所有人都要求被邀请。汤姆转过身，和艾米一起走开了，没有停止他们的谈话。贝基的嘴唇颤抖着，眼泪涌上了他的眼睛，但他用强装的快乐掩饰了这一点，继续聊天。但野餐已经失去了它的魅力，其他一切也失去了魅力。他一有机会就走到一个地方，哭了起来，然后他受伤地坐在那里，直到铃声响起。他站起身，眼睛里闪着光芒。他甩了甩他的辫子，对自己说，他已经知道该怎么做了。课间休息的时候，汤姆继续和艾米聊天，他感到高兴和满足。他不停地走来走去，想和贝基相遇，让他痛苦。最后，他终于看到了他，但他立刻降到了0。他舒服地坐在学校后面的一张长凳上，和阿尔弗雷德一起看一本图画书。他们很专注，他们的头靠在一起，看着那本书，似乎没有意识到世界上还有其他人存在。嫉妒燃烧着汤姆，他憎恨自己浪费了贝基给他的机会，他骂自己是白痴。他感到一阵想哭的冲动，纯粹是出于愤怒。艾米仍然高兴极了，但汤姆已经失去了说话的能力。他听不见艾米在说什么，当他停下来等待回答的时候，他只能咕哝一声，而这几乎总是不合时宜的。他试图一次又一次地从学校后面经过，无法阻止自己。他快要疯了，因为他看到，或者相信自己看到，贝基没有一刻怀疑他就在那里，但他确实看到了，而且他也知道自己在战斗中获胜了。他很高兴看到他像他一样痛苦。艾米变得无法忍受。汤姆说他有些事情要做，有些事情不能再等了。时间过得飞快，但这是徒劳的。那女孩没有闭嘴。汤姆想，该死，我该怎么摆脱她？最后
他要做的事情再也等不下去了。他天真的说，放学后他会在那里走动。他走了，任何其他人都行。他想，除了那个来自圣路易斯的家伙，他自以为很时髦。不过没关系，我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就打过你，我还要再打你一次。等着吧，等我在街上抓住你，我会抓住你。然后，他做出了所有必要的动作，准备打一个想象中的男孩，向空中挥拳，没有忘记踢腿。怎么样？够了吗？你受不了了吗？这样你下次就会学乖了。就这样，他完成了那场殴打，感到很满意。中午，汤姆回到家里，他的良心再也无法忍受艾米的快乐和感激，他的嫉妒也再也无法忍受眼前的痛苦。贝基继续看图画书，但由于时间过得很慢，而汤姆没有再出现来折磨他，他开始感到非常无聊。他变得严肃而心不在焉，然后变得沉默寡言。他听了2、3次，但那只是虚惊一场。汤姆没有出现。最后，他完全灰心丧气，后悔把事情闹到这种地步。可怜的阿尔弗雷德还在不停地说：“这里有一张很漂亮的，看看这张。”但他终于失去了耐心，对他说：“走开，别烦我，我不喜欢。”他哭了起来，站起身，离开了那里。阿尔弗雷德追上了他，站在他身边，准备安慰他，但他对他说：“走开，让我一个人静一静，我不想看见你。”那男孩站在那里，想知道自己可能做了什么，因为贝基告诉他，他整个中午的休息时间都在看图画书。他一边哭着，一边继续走着，然后阿尔弗雷德走进了空荡荡的教室。他感到羞辱和愤怒，他很容易就找到了真相。贝基把他当作工具，这种想法并没有减少他对汤姆的憎恨。他想找一种方法报复，但又不想冒太大的风险。他的目光落在了汤姆的书上，他翻开书，翻到下午要上的那一页，用墨水涂抹了它。就在这时，贝基从他身后的一扇窗户里探出头来，看到了他的举动，然后走了。那女孩回家了，她想去找汤姆，把发生的事情告诉他，他会感谢他的，这样他们之间的痛苦就结束了。然而，在他走到一半的时候，他改变了主意。他想起了汤姆在谈论野餐时的表现，羞愧得满脸通红。他决定让他因为破坏书而挨打，并且永远憎恨他。